个字的口诀，第一个字叫做摸上边，第二个字要摸它下边，第三个字要摸它的左边，第四个字要摸它右边。摸完它的上边，再摸它的下边，摸完它的左边，再摸右边。两个手一拉，一根往下这么插，你看脑子就能变，它叫闪虹桥；然后挺着就能变，它叫十孔桥；对着弯着变，它叫芭蕉扇；盘着就能变，它叫孔雀花；它叫海棠一个花，它叫喇叭一个花，它叫马儿一个花，它叫摩天一个花，它叫木马一个花，它叫前后摇，然后左右再来抖，抖抖抖抖抖四大档口，用手关，然后扭一扭，压住白的方红的，叫做老虎口，它的两颗牙齿就在里头，然后往后面一翻，它就能变，麻不现瘦蟠桃花，然后往上面一抓，紧的就能变，叫做田里的老鹰睡大觉，这里就是老鹰的小嘴巴，把它合起来用手甩它就能变，叫做白蛇舞剑。